好，那么继续呢，今天我们要带大家来好好聊聊台积电呢，现在大家都对它非常有兴趣，大家都知道它就是一个产业地位非常厉害一个人的武林，但是呢，我们还是要从统计数字带大家来看看到底接下来的半导体产业今年呢，接下来我们应该怎么操作半导体相关类股。今天我们现场请到的是台经院的总监刘佩珍，佩珍姐来带我们看，这个是去年第四季的一些统计数字，你看到我们常常讲台积电是一个人的武林哦，它的一个代工的市占率是超过60%，61%，然后三星哦，他一天到晚在讲说他快要追到，快要追到，但他只有11%，这当中差50%。你可不可以从这样的一个代工的市占率，带我们来解读一下各家这个公司到底在产业地位上的一个状况？好，那我们可以看到，在去年呢，全球的这个晶圆代工的一个市占率，那么台积电呢，可以用这个61%的一个高市占率碾压了其他的一个竞争对手，而且它的一个市占率事实上是比去年的第三季还要再窜高的，而且在三星的部分呢，则是呈现节节败退。那么去年在第三季还有14%，但是到了这个去年的第四季已经掉到了11%，所以显然，那么三星先前呢，想要祭出所谓的一个价格战，那么甚至不惜在做这个技术这个制程的一个更名，但是根本的一个原因还是在于良率没有办法提升，所以在这个部分依旧没有办法弯道超车台积电。那其他的部分我们看到联电的格罗方德相对它的这个整个市占率就相对比较稳定一些，那么中芯国际呢也依旧还是在5%左右，所以显然整体看起来台积电呢依旧还是站稳整个全球晶圆代工市场的一个龙头。对，那接下来的产业呢，我们看到接下来第二季、第三季了、第四季了，那当然呢，台积电不断的扩厂嘛，对不对？那但是呢，你看到其他国家其实也都没有落后哦，还是持续在往前走。那对于台湾来讲，我们未来的一个发展状况，你又怎么看呢？好，我虽然说在今年的整体这个国内外的一个半导体的市场，当然景气其实是看好的哦，但对于台湾来说，我们当然未来有发展的一个机会，但是也伴随着一定的一个风险。首先在机会的部分，我们可以看到台湾其实我们在整个生态系或者是在群聚效应哦，特别是在群聚效应的一个部分，也就是说从竹科、中科、南科那么延伸到这个高雄的地区，那整个西部干线呢都可以说是整个台湾不管是在先进制程、成熟制程或者是在先进封装厂哦，那么其实都有相当的这个群聚效应，而且生产是具有相当的一个 CP 值，所以这个还是相较于国外来说是具有相当的竞争优势。那另外呢，就是在这一波的整个产业的一个市场商机已经慢慢的走向全球是一个智慧化的时代，所以包括了近期 AI 还有电动车它的一个市场商机当然会持续带动全球的一个半导体市场的一个发展，因为它内含的半导体的含量是增加的，而台湾呢像这一波在 AI 其实是搭上了这一波成长的一个列车，台湾其实是目前是处于在产业具有高度发展的一个契机点。那另外我们可以看到在海外投资的部分，当然也透过台积电它投资日本跟欧洲，那我们当然也可以杠杆在当地的土地或者是水还有电的一个资源。那另外的部分呢，当然我们也可以结合他们的强项，那包括像日本呢就是在光学元件还有车用半导体，那欧洲的部分当然也是它在车用部分的一个商机其实相当的庞大，是那当然还包括这两个国家，那日本呢当然是在半导体的材料，那另外就是在这两个国家的半导体的设备其实都很强的，所以这是我们可以用当地的资源，用他们的水、用他们电、用他们地，来做我们自己的获利。对，然后我们也可以跟我们自己的强项来跟他们来进行强强的一个结盟，所以这个是台湾的一个利多哦。那也就是说，另外一个部分可以看到，政府中长期还是会持续的扶植台湾的半导体行业。那毕竟呢，这个半导体还是台湾非常重要的战略性的一个行业哦。对。那所以在这个部分，像是过去我们已经提出了台版的晶片法案或者是晶创台湾的部分，那未来呢，我想针对因为各国不断的在加大这个力道，所以我想在这个部分还是会持续哦，在增加这个部分。好，那当然风险的部分我们还是要特别关注哦，因为毕竟台湾现在是位居全球第二大半导体的供应国，各国还是非常觊觎我国在这个先进制程的一个优势，对，因为我们供应全球的比重之高哦。那另外一个部分就是在欧美的现在的设厂成本哦，那确实也已经是超出原先的一个预期，那所以像台积电它在每厂的部分呢，未来的一个获利情况可能就要特别的关注了。是，那另外有关材料跟设备的，台湾的目前其实
在半导体的自给率还是偏低的哦。那以半导体的这个设备的自给率来讲，大概只有16%。那如果说是国内的平面显示器，我们的自给率已经可以达到60%了。所以这就反映台湾其实在设备跟材料这一端呢，还是有增强的这个空间。是。那另外在人才的一个短缺，这个是一直存在的问题。那另外还要面临来自于中国或者是外资的这个部分的竞争哦。所以在确实的这一块，需要产官学界呢共同的来这个就这个部分的一个问题来进行解决。是。那当然未来呢，长期就是业者还是要达到净零排放的这个目标。对。所以国内能不能够有稳定的绿电的供应，这个当然也是未来的一个非常关键的一个地方。对，所以今天佩珍姐特别提醒大家，其实你看到台积电，哇，你看市占率，哇，超厉害，但其实还是有一些这个我们还是要放在心上一些风险，是跟接下来的危机。那总体来讲呢，到底我们接下来应该怎么做，可以让这些危机都弭平呢？好，我想首先可以从三个面向来做一个思考。第一个，从竞争力的一个策略，当然我们还是要深掘我们的护城河。那这个当然比较指的是在先进制程的一个部分哦，要持续加大跟其他竞争对手的差距。那另外强态的这个强化生态系，主要还是比较指的是刚刚提到的设备跟材料这个比较弱的环节。那另外另用打群架的方式哦，我觉得很高兴，就是近期可以看到台湾包括像是联电集团、联发科集团或者是神盾集团哦，他们都透过这样的集团的一个方式来扩大他们的产品，还有在应用别的一个多元化，这个都可以借此拉抬台湾整体的竞争力。那另外在总体战略的规划，就会比较站在政府的一个角度，也就是说这个部分呢，国家可以站在一个高度呢，来怎么样去擘画我们整体的国家的战略，同时编列呢比较积极性的一个预算，来对抗就是国外现在呢大举的来扶植半导体的部分。那另外就是强化半导体的政策，当然现在国内有7家的半导体学院哦，这个部分其实都是要培育前瞻性跨域的半导体的人才。那另外在强化营运的一个环境，目前我们还是要持续掌握那么像是核心技术的部分，像是近期在 AI 的市场的一个发展哦。那另外呢也是可以建立一个捷径，就是说让业者呢可以做这个整并哦，那进行这个国际化，都可以拉升整体产业的它的一个竞争力。那同时政府呢绝对要在净零排放上是要扮演半导体助攻的一个角色。那我想借由这三个的一个策略，那么至少可以稳固我们现阶段呢在台湾这个全球第二大半导体供应国的地位。对，好，非常谢谢佩珍姐今天来跟我们聊是接下来整个这个半导体产业哦，还有一些危机，还有一些风险，但是同时间如果我们大家大力支持的话，其实应该可以弭平这些危机，然后继续往前走。